渣打银行昨天公布了他们的成绩表，就是盈利增长大概4.73%左右，就是昨天也出现一个很大的一个升幅出现。从我的观点来说的话，从估值来看，现在渣打银行的降免的比例大概是跟它股价相比是2.7倍。而2.7倍这个数字，我觉得已经有一点点的昂贵。所以我相信这个192块的水平已经了反映了他们这个利好的因素。还有就是短期来说的话，它基本上已经有机会出现一个超买的状况，短期来说，所以有机会在短期回到就是190块以下的水平的机会比较大。